你给他打了，把他一下子打滚在我脚边来了，啪一下子滚到，砰，手该抓住上弹弓，咣扔在那边去，哇，下面大鼓掌起来。得益于常年不间断的练习，陈一九在台上依然动作矫健，而他还有一项压轴绝技——双脚绑双人。这脚利用上肢的反关节原理，上肢的反关节原理捆绑住对方，捆绑住对方，使得对方不得动弹。这个反关节，肘的反关节，肘的反关节捆绑住。当对方，当另一方的第三方，第三方遇到第三方都能进攻时，我们腾出一只脚，一只手腾出，是腾出头，我们是根本没有直视倒地，但这时就是主动倒地。第二下盘勾，下盘勾住对方的右腿，反关节，捆绑住，使对方也动弹不得。靠一个人的力量同时制服两个人，这是陈一九在长期探索中对于地主拳锁控技术的极大发展。正是凭借着这样的绝技，陈一九又一次获得了日本观众如潮的掌声。当这一次的武术交流访问大获成功，当地的许多报纸电视台对此进行了连篇累牍的报道，而陈一九与地主拳一时间成为了日本武术界热议的话题。人们惊叹于一位83岁老人的高超武艺，同时也为地术拳这门独特的技艺所深深折服。陈一九老师这次来这边是近几年，就是当时的前20几年的时候呢，一些中国就是国内一些武术啊到国外去的，年龄最大的一个83岁，哦，硬功最强的一个天腿功，好，技艺最妙的一个，他后来他总结的，他们日本人总结的三个，啊。出访表演的成功，令中国武术在国际上再一次名声大噪，而陈一九以83岁高龄展示的地术拳绝技，更是让这门福建土生土长的技艺受到了更多人的关注。千里迢迢来到福州学习地术拳的人不在少数。随着国际交流的进一步深入，还有越来越多的外国面孔出现在了练习地术拳的行列之中。地术拳的发展呈现出一派欣欣向荣的景象，而这幅景象背后最大的功臣陈一九选择的却依旧是平静恬淡的生活。在西园村中的这座老宅就是陈一九晚年生活的地方。这个房子是82年建起，我爷85年搬过来，那时年是大概可能80几岁，但为了生活，只能为了生活方便能够照顾他，叫他搬过来。但后期就85年后期起居都在这边，起居在这边，然后外面慕名来看病治病的，看病的话都一般在这边，学生看望也在这边看望他，花的钱。在陈一九的房间中，看不见丝毫的奢华。摆放的都是跟随他多年的老物件，这一切一如陈一九的为人善良宽厚朴实无华。他有着不计其数的徒子徒孙，但从未从中获利。在传播地术拳的数十年中，陈一九坚持不收弟子的任何财物，只有在每年自己生日的那一天，他才同意众多的徒子徒孙为自己办一次生日。
即使在这样的场合上，他还要亲自上阵指点晚辈，尽心尽力地向人们传播艺术的奥妙。1997年，站在地术拳高峰之上的陈一九在安详中悄然离世，他为后人留下了无形却有无价的珍宝，那就是他传承改良后的地术拳以及善良朴实的武德。这一切让人至今回想起来依然动情不已。时至今日，在福州西园村时不时会出现来自世界各地的地术拳弟子，他们不远千里来到这里祭拜陈一九这位地术拳宗师。在陈一九的努力下，地术拳登上了一个荣耀的高峰，他将一生的时光都献给了地术拳这门武术技艺。虽然大师已经离开人世多年，但地术拳传播的种子依然播撒，并且在各地开枝散叶。如今一代又一代的地术拳传人秉承着陈一九宽善待人的武术之风，努力传承着地术拳这门已经有着百年历史的武术绝技。除了自身高超的武艺，陈一九留给人们最深刻的印象就是他高尚的武德。虽然是身怀武林绝学，但是呢，陈一九却一直秉持着与人无争、乐于助人的思想，而这种思想呢，他一直也贯穿在授徒传艺的过程中，并且随着地术拳在全世界的传播，逐渐呢影响了越来越多的人。今天我们把陈一九称作武林宗师，其实他高超的武艺和高尚的武德这两者是缺一不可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呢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在下期同一时间，我们将为大家介绍的是宗鹤拳宗师方世培。我是玉丽，再见。八闽大地豪杰辈出，武功昌盛，太极宗师黄庆贤弟子过万，自然门宗师万籁生见招拆招，地术拳高手陈一九出奇制胜，正是这些德才兼备的一代宗师铸就了八闽武术的不朽传奇。发现档案4集系列节目八闽宗师明晚继续播出。